2005年，纽约一位富商大卫赤身裸体死在了床上。经法医鉴定后，初步判定为服用防冻剂导致的乙二醇中毒。他的妻子史黛西执意表示说，丈夫是自杀身亡，但是这种中毒会让当事人在死亡过程中十分痛苦，因此几乎不会有人选择这样的方式自我了结。更奇怪的是，警方调查后发现，史黛西的前夫也是因为类似的原因离奇死去。正当众人一度认为凶手就是史黛西时，他的大女儿此时却因为自杀未遂被送进了医院，还留下了一封坦白自己罪行的遗书。2005年8月22日下午1点，纽约州雪城报警中心接到了一通求助电话。电话的那头，一个名叫史黛西·卡斯特的女士抽泣着说道 ：“Police communications, can I help you? I need a basic answer. My husband didn't show up to work this morning. I don't know what's going on. I'm just getting a little concerned because I haven't talked to him since 5 o'clock in the morning on Sunday when he locked me out of the bedroom.” 接到报案后，雪城警方很快就赶到了报警人所居住的房子。由于卧室被人从内反锁无法打开，警员们立刻决定强行破门进入。卧室门被强行打开以后，所有人都愣住了。只见史黛西的丈夫赤身裸体地俯卧在床上，并且已经没有了心跳和呼吸。他的周围堆满了呕吐物，旁边的床头柜上摆放着空酒瓶、空饮料瓶和几个用过的杯子，其中一只绿色的玻璃瓶中还剩下一些不明液体。一个大男人突然在家中以如此怪异的方式死去，他生前究竟经历了什么？究竟是死于自杀还是谋杀？警方先询问了死者家属。死者的妻子史黛西告诉警方，丈夫名叫大卫·卡斯特，48岁，是个成功的商人，在当地经营着一家空调安装与维修的公司，自己则在丈夫的办公室中担任经理，辅助丈夫的生意。他们两人在2001年相识，2003年结婚，并且他们都是二婚。大卫有一个儿子，现在跟着他前妻生活，史黛西则是带着两个女儿一起在这个家中生活。根据史黛西的描述，自己的女儿们和丈夫相处得并不好，她原话是这样形容的，她们不愿意自己的父亲被其他人取代，因此大卫很难和孩子们好好相处。他在坚定不移地完成自己之前的承诺，但我的孩子们会质疑家中的一切。作为丈夫的大卫也常常因为这件事烦恼，最近又发生了另一件让他崩溃的事情，那就是大卫的父亲在不久前意外去世了。父亲离世之后，大卫的精神变得极度消沉，两人之间经常爆发争吵。就在昨天早上5点，他们还因为一件琐事大吵了一架。这之后，丈夫大卫就胡乱抓了几瓶饮料走进了卧室，并反锁了房门不让自己进去。史黛西告诉警方，这个时候她就已经发现丈夫拿的饮料中混进了一瓶防冻剂，为了防止丈夫发生意外，她还在卧室门外提醒了他好一会儿，但丈夫却并没有理会自己。8月22日，这天是个周一，史黛西照常起床洗漱，准备到公司上班。出门前，她敲了敲丈夫的房门，想看看丈夫到底有没有消气，但房间内却始终没有人应答。她以为丈夫已经先她一步去了公司，便也直接出门去上班了。当她到了公司以后，才发现平时工作勤恳的丈夫还没有到公司。下属们询问了史黛西关于大卫什么时候来，因为她昨天一整天都没有接电话，所以有一些滞留的工作还等着她签字。不过史黛西当时还没有太过担心，因为周日的时候她曾经隔着卧室门听了听里面的动静，大卫似乎一整天都在睡觉，偶尔打呼噜。时间到了周一下午，大卫依旧音讯全无，史黛西这才感到惊慌，于是报了警。可惜已经为时已晚。按照史黛西的这番说辞，大卫应该是误食防冻剂导致的中毒身亡。于是为了找到相关证据，警方又再次对案发现场进行了仔细搜查。他们在卧室的床头柜上发现了一些空酒瓶和空饮料瓶，还有两只玻璃杯子，其中绿色的那个里面还残留有一些液体。在床底，警方找到了一个防冻剂的空瓶以及一把猎枪。随后，他们将杯子中的液体和大卫的尸体
送到了法医实验室进行检测。根据检测结果显示，那些液体确实是防冻剂，大卫的体内也查出了防冻剂残留，应该是服用大量防冻剂后中毒而死，这也和史黛西的证词一致。按照现在的证据和证词，这应该就是一起简单的服毒自杀案，可其中一些突兀的发现又让警员们觉得事有蹊跷。办案的警员隐约觉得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首先，在大卫床下的猎枪事后被证实是大卫自己藏在那里的，如果他一早想到要去卧室自杀，为什么还要费力携带一瓶防冻剂来结束自己的生命呢？要知道，防冻剂主要的有害成分是乙二醇，这种化学物质误食后出现的中毒分为三个阶段。第一阶段，症状类似乙醇中毒引起的恶心、呕吐；第二阶段，会引起肺水肿、支气管炎、心力衰竭；第三阶段，表现为肾功能衰竭。虽然只需要85克乙二醇就能致人死亡，但是这一中毒过程十分的缓慢，也会让当事人极其的痛苦，这应该不会是一个有自杀倾向的人的首选方式。其次，警方还走访了大卫的前妻和儿子。根据两人的说法，大卫是个兴趣爱好十分广泛的人，处于中年的他身体健康，并没有什么不良嗜好，平常主要的精力都投入在工作上。大卫的儿子也在父亲的公司工作，父子俩日常交流也并没有什么异常，完全看不出大卫有轻生的倾向。更奇怪的是，大卫去世之后，妻子史黛西忽然拿出了一份遗嘱，遗嘱称大卫将自己的30万美元的财产都留给了史黛西，儿子则一分钱都没有。以上三大疑点让警方觉得这实在不像是一桩自杀案，于是他们决定继续调查，并将搜查范围扩大到了整所房子。没想到这一查真的有了新发现，警方在厨房的垃圾桶中找到了一个散发着明显酒精气味的滴管，其内部检测到了防冻剂残留，滴管尖端采集到了大卫的 DNA。 除此之外，痕迹检测人员在盛有防冻剂的杯子下方采集到了一枚指纹，在比对后发现这枚指纹竟然属于史黛西，这可能意味着大卫很可能不是主动喝下了防冻剂，而是有人为他喝下的。根据现有的证据，这个人很可能就是妻子史黛西，于是警方第一时间将史黛西列为了嫌疑人，并暗中对他展开了调查。不查不知道，一查吓一跳，警方发现史黛西的前夫也是以一种极为相似的死法离奇去世。史黛西1967年7月出生于纽约州克莱市。据他的母亲所说，史黛西在少年时代非常聪明，一直梦想着成为一名律师。尽管史黛西在高中时就开始研读法律相关的课程，但她在17岁遇到了第一任丈夫迈克尔·华莱士时，就决定放弃这个梦想了。史黛西曾经这样描述自己和迈克尔的相遇：他是我一生的挚爱，我认识他5分钟之后就知道我要嫁给他。1988年，两人成婚并生下了大女儿阿什利。1991年，史黛西又生下了小女儿布利。因为迈克尔更加偏爱小女儿布利，史黛西就更多的将心思放在了大女儿阿什利身上，想通过这样的方式平衡家中的关系。在外人看来，迈克尔和史黛西的婚姻非常幸福，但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实际上，他们两人却在婚后很快渐行渐远。当时史黛西在救护车调度中心上班，迈克尔则是一名夜班机械师，两人的作息长期不一致，常常是聚少离多，久而久之，夫妻之间的关系也随之越来越淡，还时常因为家庭琐事爆发争吵。尽管如此，为了两个女儿的生活，迈克尔和史黛西没有选择离婚，一家人的生活也能勉强维持下去。不过从1999年开始，迈克尔的身体健康出现了严重的问题。从这年年底开始，迈克尔时不时就会感到身体不适，走路和说话都变得困难，时常咳嗽且浑身肿胀，甚至会毫无征兆的呕吐。在家人的建议下，迈克尔曾经去看过医生，他是这样对医生描述自己的症状的：感觉就像喝醉了酒一样，但我明明没有摄入过酒精。医生将这初步诊断为内耳问题，建议迈克尔住院进一步检查。可还没等到他腾出时间住院，厄运就来了。
2000年1月11日，他躺在沙发上时忽然失去了知觉，在被送往医院抢救后宣告死亡，去世时年仅38岁。大女儿阿什利是最后陪伴在迈克尔身边的人，当时12岁的她有提前发现父亲状态不对，但年幼的她并没有多想。面对父亲的意外身亡，阿什利一直非常的自责。按照医院的说法，迈克尔死于心脏病发作，当时迈克尔的姐姐就对这一结论持怀疑态度，并要求进行尸检，史黛西却坚定地拒绝了这一要求。迈克尔过世之后，他的家人才得知他曾购买过一份人身保险，受益人是妻子史黛西，史黛西也因此拿到了55000美金的赔偿金。调查进行到这里，负责办案的警方愈发觉得史黛西有极大的嫌疑，因为迈克尔和大卫去世前都有类似乙二醇中毒和肺部水肿的症状，他的死会不会根本就不是意外？如今唯一能证实警方猜测的方法就是开棺验尸。于是警方来到了埋葬迈克尔的墓园，此时他们又发现迈克尔和大卫的坟墓是紧挨着，这一切都是史黛西的安排。虽然迈克尔入土已有几年，但法医还是从他的肾脏处检测到了大量的草酸钙晶体，这就是乙二醇中毒的表现之一，这几乎可以确定迈克尔的死绝对不是意外。两起案件的作案手法相同，作案动机现在看来也类似，如今所有的矛头都指向了史黛西。于是警方很快传唤了史黛西，并对其进行了询问。他们先是围绕大卫的死问了许多无关痛痒的问题，在史黛西放松警惕时，负责审讯的警官抛出了致命一击。他问道，当时床头柜上有两只杯子，你是往哪个里面倒了果汁？史黛西此时脱口而出，当我到房洞，不是，我是说果汁，你们的提问都把我弄糊涂了。虽然他及时调整了口误，但警员们认为他的口误非常可疑。史黛西则坚称这是对他的诬告，无论如何都不肯继续配合，询问也只能到此为止。为了寻找到案件的突破口以及更多的证据将史黛西定罪，警方安排了多个调查小组从不同的方向调查着。时间转眼就来到了2007年，此时对大卫和迈克尔死亡的调查已经持续了2年之久。迈克尔的大女儿阿什利转眼也到了该上大学的日子，这年的9月12日是阿什利上大学的第一天，但升学的喜悦却很快被乌云遮挡。有警员在这天前往学校就其亲生父亲的死进行了询问，并告知阿什利他的父亲不是死于心脏病，而是死于防冻剂中毒。这个突如其来的信息让阿什利无法消化，他只能向母亲史黛西求助。史黛西建议他来他们利物浦的房子一起喝一杯，释放一下情绪。阿什利欣然接受了，并在喝了一杯母亲调制的酒后就醉倒了。第二天，史黛西继续邀请女儿来喝酒，为了提前庆祝她的19岁生日，那天史黛西依旧为女儿调制了一杯酒。阿什利虽然觉得味道难闻，但还是接了过去。之后，史黛西又告诉了女儿一种全新的喝酒方法，将吸管伸到喉咙后部，全力将酒吸进肚子里。喝完酒，阿什利又感到了极度困倦，回到房间倒在床上就开始昏睡。第二天清晨，他的妹妹发现他依旧处在昏迷中，并且几乎快没有了呼吸。试图叫醒姐姐未果后，妹妹喊来了史黛西。史黛西立刻将女儿送往了医院并报了警。等到阿什利再次醒来，他发现自己正躺在医院里，对面坐着一位脸色阴沉的警长。起初他还以为自己遭遇了车祸，没想到住院居然是因为酒精和多种止痛药同时服用产生了中毒症状，如果再晚15分钟就医的话，他可能就挺不过来了。更令他震惊的是，警方居然拿出了一封遗书，询问他是不是毒杀了自己的父亲和继父。因为阿什利在信中亲口承认是自己杀死了继父大卫和父亲迈克尔，这封遗书是妹妹布利发现的，她当时就被放在阿什利的旁边。面对这莫须有的罪名，阿什利毫不犹豫地表示自己从没杀过人，更没写过遗书。他在昏迷前唯一记得的事就是喝了母亲新调制的杯酒。其实不仅仅是阿什利对这封遗书感到奇怪，办案的警方也发现了遗书有蹊跷的地方，因为它不是手写，而是打印出来的，这样警方就无法通过笔迹查到出自谁人之手。其次，遗书中防冻剂使用的单词是 antifreeze， 而防冻剂的正确拼写
则是 antifreeze。 这一点显得尤为奇怪，因为史黛西此前在接受询问时用的就是这一单词。显然这封遗书很有可能就是史黛西伪造的，杀害两任丈夫，此时她还想把罪名嫁祸到自己女儿身上。史黛西这人实在是太狠了，警方此时终于意识到，如果再不采取措施，可能还会出人命。他们马上以谋杀和谋杀未遂的罪名逮捕了史黛西。直到被捕时，史黛西还在对着媒体哭诉，我距离触犯法律最近的一次是我18岁时开车超速，如今忽然被戴上手铐，我感觉很害怕。很快史黛西就被送上了法庭，审判过程中控辩双方进行了激烈的交锋，辩方坚持认为阿什利才是杀人犯，他因为父亲的偏心而生恨，因此毒杀了迈克尔，又因为不愿意和大卫相处，所以也杀了他。身为母亲的史黛西甚至当庭向陪审团表示自己的女儿有精神疾病。控方强有力地反驳了辩方的观点，因为迈克尔去世时阿什利只有12岁，几乎没能力使用如此复杂的杀人手段。除此之外，控方还提供了一系列证据。首先，从之前在大卫家找到的滴管玻璃杯来看，史黛西并非像自己说的那样一整天都被大卫锁在门外。另外，从大卫的中毒程度来判断，他此前至少有4天被人喂食了防冻剂。更重要的是，警方在史黛西的电脑中还原了几份文件，这些都是遗书的草稿，而书写的时间都是阿什利在校时，因此阿什利拥有明确的不在场证明。此外，警方还提供了一段监听录音，录音中捕捉到了史黛西和朋友谈话，但背景音又充斥着明显的键盘敲击声。凑巧的是，录音的时间刚好符合其中一篇遗书草稿的创作时间，这些证据足以证明女儿阿什利的这封遗书和史黛西强关联。在压倒性证据的面前，任何狡辩都是无用功。最终在2009年2月5日，法院宣布史黛西两项一级谋杀和一项谋杀未遂罪名成立，她被判处无期徒刑，51年内不得申请假释。在母亲被判刑后，女儿阿什利曾接受媒体采访说道，我恨我的母亲，她毁了这么多人的生活，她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愿意为她做任何事，但她却决定要杀了我。可笑的是，在狱中的史黛西仍然坚持着自己的观点，她告诉媒体，我没有杀人，我永远不会承认这些罪名。2016年48岁的史黛西在监狱中因病去世，此时距离她最早能出狱的2055年还有39年。自她入狱后，她的女儿们再也没来看过她。面对这样一个冷血的恶魔，或许越是亲近的人越是会感到害怕吧。如果喜欢咱们的内容，记得点赞订阅频道哦，打开小铃铛第一时间接收上新消息。感谢收看本期超级侦探，听离奇案件，品百味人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